各位乡亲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南投县议会副议长潘海全。新的一年又过到了，伫这向大家请安问好，扬眉吐气，新年好，好运吉利，万事到。新的一年恭喜大家平安顺利，身体健康，子孙有孝，大赚钱。再次恭喜大家新年快乐，恭喜恭喜！